这儿吃饭。哎呦我的妈呀！哦呦，出来太阳了，各位，你快点看吧，2个周没有看到太阳。2周没看太阳，一直下雨。我也来，我也来。哇，真的出太阳了，但是这个太阳马上就要没有了，看看那边的黑乌云。这太阳在哪儿啊？在我们上面漏了个缝儿，有了一点点太阳光。啊，海水又变黄了。这边黄。昨天晚上下雨太多了。对呀、哦，海水现在一半黄一半黑，哎，还挺神奇的。爸爸在那不要。哦，海鸥们都在房盖上休息了。要叫太阳好。呀，它可爱，这个怎么下来的？哪里？有一只不跟大家在一起。这个蛋下来了。晒晒毛，上来，对，上来，晒太阳。马上这个太阳就没了，过去了。就露个缝儿。哎，一会儿这个乌云，哦，这边在造船，那个是新的船，这个是新的船，等造完了之后就给它推到海里面来。这边是盖什么的？就是我们家对面的那个建筑是盖房子还是盖船呢？盖船的。哦，这边都是造船。妈妈看到游船走了。又出来了太阳。嗯。妈妈，以前那些船都回来了。嗯，对，大家都回来了。你俩看吧，没有我地方。关注慧丽在韩国没点赞评论。